送小孩儿。我去找小小老师，别着急，走。小小老师来了。哎呀，你真棒！哎呀，好，拜拜。走了。我们现在再去趟医院，昨天晚上肚子动得特别厉害，今天去做个检查看一下。李师傅帮我停到门口，谢谢。昨天应该是走路走太多了，夜里面睡觉功夫特别频繁，然后今天就过来医院，刚好做个产检看一下。71没长，还是11.35，还是没有长。71.35。目前体重还是没有长，这控制还行。17号，这边等一会儿。现在在这聊他们两个退休，因为我妈明年退休，我爸要等到60后才能退休。然后的话就在商量这个怎么弄。我爸这个退休他是去哪里退？是去杭州还是去江苏？那您退100吧。我来了。这是我妈。哦，这是妈妈陪着，我妈陪着这次。他这次陪着啊。你弟弟的时候来陪着啊，这会是妈妈陪着。知道了。还是比较幸福的。就是。昨天白天出去溜达了吧，晚上回去他一直在宫缩，宫缩时间还挺长的，基本上还有频率，到了加2，加2，天天扒着手都算数不出来。一个胎心监护，一个疗程会啊。现在去做胎心监护。3、4周了，以后呢在家就要数胎动汤。好。然后是如果胎动多或胎动少有异常，可以随时来医院。刚才护士说问我这1胎2胎，我说2胎。这是2胎空大，会东跑西跑的。现在胎监做完，去找主任复查一遍。您看一下。来吧。哎呦，看起来，哎呀还好，很优秀，很优秀是吗？哎，很优秀。宫缩也没问题。来，请做一个宫缩。没有明显宫缩。那就行。铁的话你还得继续吃着。你上次我看你这个血糖素105嘛，钙复合维生素 DHA 加肝阳，整个孕期整个哺乳期都持续的吃到宝宝喂奶结束。行，那我回来就把维生素给他吃了。好嘞。检查一切正常，现在回家。幸福的事情莫过于去做产检，还有老头老太儿一起陪着我。接孩子，去等邵老师一起排队等好了。跟我回去做饭吃。我去审查，我去审查，找他。我都问你，饿死了。这是妈昨天晚上连夜带的菜。进去吧。哇，你看舅舅，舅舅在准备小老二的东西。你看，哇，舅舅脱鞋吧，辛苦你了吗？这不是小老二的啊，他的衣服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来着？宝贝，这是隔尿垫吗？不知道颜色，所以都买的中性款。然后这个是这个都洗过了是吗？这个是不是洗的晒过了？这是喂养台，这个是洗过的。但是它拆了洗一下子这个。好，这是不是有点小了？这个尿垫会不会有点小？尿垫，这放了喂养台那个上面的尿垫。哎呀，好熟悉！玉子，你还记得这个吗？一模一样的，一同款。那都是小孩的衣服，小不小？可爱吗？现在在肚子。可爱吗？妈妈再问你一下，小老二是弟弟还是妹妹？弟弟。是弟弟啦。行，都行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弟弟给他穿这个豹纹吧，好不好？穿这个豹纹。这还是我给同学买的一个他们家新生儿的衣服。你也穿了豹纹，今天是不是？好，给弟弟穿。谢谢。爸我妈他们在这做饭，我去躺一会儿。我得躺一下了，这肚子老宫缩，这肚子老宫缩，缩得厉害。我吃饭最开心了，快去吧，吃饭吧。这里面怎么呢？那个当地的肉肉，就吃的简单一点，消食儿。吃吧，所有人都饿毁了，全部吃空了。